天使，我不让去天长地久，让永生蹉跎的心痛，来的是你让我的心痛一天比一天深。什么用？未来人在风里，人在雨里，人在爱的岁月里飘落。你我不能冲撞，不能停留，不能抗拒命运左右。就这样松开紧握的手，熄灭为爱点亮的灯火，让爱走，让爱拥有。自己的自由，只因为我们所谓的缘分，我不知道这是你的借口，还是我把爱想得太天真。我不了解天长地久，要用什么般的寂寞，来的是你让我的心痛一天比一天深。穿的衣服又很好看呢，对呀、啊，鞋子也好看啊，对呀、啊，下次他这样 shining， 下次他穿这样，我想说叫卢萍姐穿穿看这样，卢萍姐在那边呢，我在那边听得到嘞，他听不到那边在喊彪哦。OK， 节目的继续，我们就要来欢迎到了下一位歌手，这位歌手呢，哇，也是可以说是从小哦，对啊，开始唱歌到长大，对，之前就是跑台歌后、啊，是，现在又是为人父哦，哇，为人母，为人母，为人母又为人父哈。今晚上他为大家带来的歌曲叫做《一颗情泪》，欢迎陈凯琪，掌声鼓励，谢谢师兄，谢谢姐姐，来一首梁大哥的点唱，哇 ，Thank you 啊，谢谢你啊，完了。我又掉下一颗情泪，我心伤心到底为了谁？我的爱人是个多情人，叫我自责不为他。悠悠的流水，漫漫的岁月，啊，盼望你早日归来。
心伤心到底为了谁，我的爱人是个多情人，叫我怎能不爱他。我又掉下一颗心的泪，我心伤心到底为了谁，我的爱人是个多情人，叫我怎能不爱他。悠悠的流水，漫漫的岁月，啊，盼望你早日归来，早日归来，我的爱。我又掉下一颗心的泪，我心伤心到底为了谁，我的爱人是个多情人，叫我怎能不爱他。我的爱人是个多情人，叫我怎能不爱他。送给大家，谢谢，谢谢我们梁大哥的点唱。 OK， 他从很早以前一直点这首歌了，所以今天要唱给他了，不然等一下他伤心的回家，因为通常我都会是唱第一个，对不对？所以今天呢会唱的比较晚一点，所以要等的比较久。好，送给你了，也谢谢你送上的红包，谢谢。好，那继续呢，今天呢就有点不一样，来介绍呢下一位歌手呢来跟我一起合唱。OK， 也是大家非常熟悉也非常喜爱的，来自邻国马来西亚的这位我们的师承费玉清，掌声欢迎我们的黄浩峰。感谢哇，还没有跟老师讲什么歌。老师A 是哪里讲那边讲，对对，我刚刚比了那个手样子。老师你懂这个是什么歌吗？这什么来的？这什么歌？我们不懂那个 key 啊，你要帮我们找锁匙。 OK， 那我这个好像是我第一次跟浩峰合唱，感觉有点怪怪的。什么叫怪怪啦？不懂，因为通常啊我都是跟比较老的合唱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哇，人山人海。真的没有，我的意思说我每次跟老的，然后很少跟年轻的，所以感觉很奇怪。所以你应该要跟多点年轻的，你是自然会变年轻了。对，真的，不然呢，我真的是跟那些老的唱，我越变越老，这样不可以啊，不行啊。所以要反省一下。有吗？有吗？老师那个 key 你帮我们抓一下。有，我刚刚讲了。有没有？有。你又抓哪一个 key？ 一半。Female。OK， 来送上的这一首合唱歌曲，相信大家非常熟悉。因为刚很多独唱，我们来一首合唱歌曲了。好，几条手巾啊，第一次唱啊，这边好，第一次跟我的师姐合唱。没有，不要那么说。对，刚好我们今天衣服也很搭嘞。有嘞，有一点，差一个白靴子。我决定放弃李佩芬了。有没有？不要啦，她还是单身呢。人孤在相比，敢是起嫌阮的过去，请你不通黑白怀疑。既然你关心手巾啊，我也永远扎在心里。
모든 천리 아시반 샤린 다방보에 开心！啊，谢谢我们的黄浩峰，非常棒。这样的离去了吗？他说你讲什么？我不可以，我看到他的脸，我笑场。不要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！我看到你，我想笑，你不要太认真。手机呢？掌声！谢谢我们的浩峰，爽，好听，初次合作，好听，好听。希望下一次再有更多的机会。他说有点高，但是我觉得他真的是可以驾驭到，因为听他唱福建歌，真的是有那个韵味。我要向你多多，所以唱的没有那么高。有那个韵味，我要向你多多学习这个福建歌，真的很棒，很棒，很棒。刘少，棒不棒？棒！再换个掌声好不好？因为彩琴唱歌真的很棒，希望多一点。每次出来唱歌啦哈，因为现在做老板娘了，每次做生意都要唱歌了。哪里有？我是员工，不要乱讲。好，来，接下来把时间呢交回给我们的黄浩峰。谢谢我们凯琴，谢谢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哇，我第一次呢，在十年过后第一次参与到我们新马这个歌台的中原会的歌台，今天能够来到唱歌，感恩我们的这杯老多公，我们的大事业的博比啦，给我这个机会啊。站在这舞台上，感恩感恩呐哈！马上呢，带来第二首歌曲，因为后头还有很棒的歌手哈。这首歌曲刚点唱的叫做《可爱的马》，来一起来欣赏这首歌曲，谢谢！非常感谢我们非常棒的资深乐队老师，我们的飞航带队老师，谢谢。西唱。骑马啊！你点来骑马哦？身躯陪我奔驰千万里，不怕生活艰苦，不怕道路崎岖。是我旅途的老友，你是我终身的伴侣，未来路途多遥远，已经走向黄泉去，我永远都在怀念你。在这坎坷的人生里，我是多么需要你，那不辞辛劳，你能善解人意。
苦的老友，你是我终生的伴侣，虽然今天失去你，我也不会把你忘记，我永远都在怀念你。你为我曾经笑过你，虽然明天失去你，我也不会把你忘记，我永远都在怀念你。谢谢王浩峰精彩的演唱，谢谢。好的，节目的继续呢，我们要来欢迎到了，哎，你们两个在旁边。对啊，我就是要等着你啊。你没有走啊？没有，我想说要让你们两个走，你拍谁啊？他掐了。你是优先的呢，哈。对啊。OK， 节目很精彩哈，接下来我们要来欢迎谁呢？谁呢？哎呀，哎呀，哎呀呀！哇，这位是超级辣妹呢，哈。对对对，人家不是叫阿雅嘞，人家是重名嘞。是，哎，那个远景，你什么时候可以穿像阿雅这样子的？No problem。还是以萍姐，你要穿阿雅这样、啊，不行，我不行，我不行。大家行，他行，大家有这个身材。看的话，我就敢穿。真的吗？要看。7月初8来看，要不要穿？要穿。我穿，我的搭档也要穿吗？不能穿太多吗？我穿，我不稀奇呀，我穿、我不穿都没关系，我是怕你不敢而已。没有，他是叫你穿跟雅雅一样的啊？不是，不是。没问题，他只要穿少一点就可以。哦，穿少一点可以，有什么问题？还有，要看到八卦，八什么八卦？你刚刚不是教我的八露？看到什么八卦？看了八卦？不啦，爱看多啦，不变啊！我没有这样的思维的。这样是怎样？笑笑啊，你笑笑啊！我没有这样的思维，八卦就是露啦，要露一下啦。露给我八卦没？啊，露哪里？我听鬼的。马色啊，马色啊，哦，马色也可以，只要看到皮肤的可以，哎、不可以，不要暴露的这么紧张。不可以，不可以，我不想要只是露马色，我想要露全身。哇，对对对对，我不敢看。雅雅，你那件衣服借他穿就对了啦。好的，接下来我们欢迎雅雅带来的歌曲，来什么歌曲？潇洒走一回。欢迎雅雅，谢。90，大家晚上好。千里个路过客匆匆，潮起又潮落，恩恩怨怨生死白头，几人能看透？红尘呀滚滚，世事呀情深，聚散终有时。留一半醉，至少梦里有你追随。我乃情深度明天，你用真情托此生。岁月不知人间多少的忧伤，何不潇洒走一回？又潮落，恩恩怨怨生死白头，几人能看透？红尘呀滚滚，痴痴呀情深，聚散终有时。留一半清醒，留一半醉，至少梦里有你追随。我能心碎入明天。真情托此生，岁月不知人间多少的忧伤，何不潇洒走一回？
中有诗，留一半清醒，留一半醉，至少梦里有你追随。我的心悬渡一劫，你若珍惜我此生，岁月不知人间多少的忧伤，何不潇洒走一回？岁月不知人间多少的忧伤，何不潇洒走一回？也是我们今年宝贝，那明年我们的这个新马艺人歌坛综艺会的主持哈，是非常有这个荣幸，谢谢这北老师，所以你要准备好哦，回去好好给你一年的准备，好的好的，准备怎么样强化跟插话哈，啊那不你起来等你可能是没话通讲哦，哦真的吗？要多向你们学习了，我连轮到你讲哦，下哎明年也是他，对，明年也是他，你连续两年了，你放心，如果跟我主持，我会留话给你讲的。好吧，你放心，不用担心这一块。没有，我好吧。我明白了，我明白了。再留给你讲啊。OK， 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丫丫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节目的继续，我们来欢迎到了这一对的组合，也是我们的啊，这辈老大公宝贝组合，热烈掌声鼓励欢迎宝贝姐妹。谢谢 ，Thank you。大家晚上好。没有多好哎，我这是芹菜料。哎，袂歹呢，我爱宝贝，宝贝是宝贝，爱宝贝，佫是宝贝，对，唔是芹菜料。我宝贝，宝贝包到有一天我上课，我跟你讲。哎，我真的没有想到，我可以从大台、中台、政府的台，还是啊怎么样的慈善的台，到我今天家己即个讲播的，本是宝贝。哇，所以你看，唔再去按住，去换就宝贝所以真的哦，哇，这个名字取错了。是八八真的王八。爸爸真的是很会取名字啊！你说王什么？王爸爸，我就以为王爸爸，没王八蛋，哦，王爸爸哈，王爸爸，王爸爸，哇，真的很会取名啊！取名啊，宝贝，宝贝，宝贝，真的，我也不知道啊。我跟你讲，宝贝嘛不是凊彩人的，是宝贝呢。对啊，一定要有实力的才能。刚我给你，是不是？你讲。是啊，一定要有实力的，实力才会使宝贝呢。哦，不错，伊这就是好劲，他是。老板娘，老板娘讲什么都对，对对，老板娘说对。一头先去古应该是上海话，神力落来，落来，落来，哦，落来，落来，落来，宝贝姊妹，宝贝姊妹，爱求姊妹，别歹听，就讲一摆，就讲一摆，宝贝姊妹，爱求啊，好听，好听，叫你叫准，哦，第三次再给一次机会。嗯，宝贝姊妹，哎，叫你啊，叫你啊，叫你啊，不是我啊，叫你，你在错，阿川你在错你啦，你跟你叫啦，无啦，无加我两个，无加你，你有咩啊？都讲，拢你啦，你也啥啦啦，你无加你啊，我变加，我看过台看过来，来，再讲一摆，什么名？落来，落来，什么？落，今年男朋友要唱的男，宝贝姐妹要唱男朋友。男女男朋友啊！什么人？点要唱男朋友？宝贝姊妹，对对 ，OK， 再来一首男朋友。OK， 我宝贝，我无个，我无个你男朋友，啊，拜托个，看好一个安那的好不好？男朋友，为什么我们的名字难听？好听啊！来，送给大家熟悉的歌曲，老弟先唱，谢谢老师。我最讨厌用真话挑事，问题男孩说
什么什么爱你在心口的难开。我最喜欢脚踏实地真正的男孩，他知道知道怎么用心来把我爱。我要奉献那情窦初开的女孩，如果你有找的朋友不要只看他外表帅不帅，你要留意他是不是和他白合时代。如果他是注重外表虚伪的男孩，你不要不要对他付出你的情怀。如果他是坦白实在真诚的男孩，像这样这样的男朋友才是可爱。我要祝福那青涩纯粹的女孩，希望你能找到一位可爱的伴侣，真正的亲爱，这样的人生会过得很幸福和愉快。我最讨厌用腔化掉虚伪的男孩，说什么说什么什么爱你在心口而难开。嘿，我最喜欢脚踏实地真诚的男孩，他知道知道怎么用心来把我爱。我要奉劝那情窦初开的女孩，如果你有交男朋友不要只看他外表帅不帅，你要留意他是不是和他爱很实在。再说如果他是注重外表虚说什么什么爱你在心口的难开，如果他是脚踏实地真诚的男孩，像这样这样的男朋友才是可爱。我要祝福那天下多情的女孩，希望你能找到一位可爱的伴侣，真正的亲爱，这样的人生会过得很幸福很愉快。告一个段落，谢谢大家的欣赏，非常感谢今天晚上参与节目的所有的歌手，还有我们辛苦伴奏的大乐队，谢谢我们大家，也接下来观赏我们新马艺人中文歌坛的朋友，哇，谢谢大家，我们明年见。
Thank you.